暴雨强袭美浓，车灭顶，驾驶险遭冲走。泥流大水中有一个人快要被冲走，受困者站在小货车的上缘，但小货车已全部淹没。这里是高雄美浓今天下午一个槟榔园的惊险瞬间。水淹整整有两三层楼高，所幸驾驶最后平安获救。不止郊外果园，美浓市区也变成飘飘河。民宅淹到窗户高，板条名店也遭殃。美浓区犹如成了大窟余温。八八水灾那么多年没有淹了哈，现在淹淹水了。我看有架了，可是里面还是都是水。美浓自从美浓溪整治后，已躲过多场风灾，没想到在热带性低气压外围环流捣乱下，今天也失守了。中午过后，短短三小时灌了300毫米雨量，成了水乡泽国。美浓人多以务农为生，农损多少不敢想象，只希望老天爷快点放晴，赶快收拾善后。地方中心高雄报道。